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战略学者林玉芳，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另外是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钱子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川普今天晚上预计会抵达北京，习近平招待他游天坛，这里面藏着什么样的玄机呢？先来看看中国大陆的微博热搜，今天第1名就是川普访华，大家都很关心哦。今天晚上他抵达，然后会展开3天2夜的国事访问。另外，我们来看看呢，这几天我们就看到美军的14B 这一架飞机有末日飞机之称的这个非常特别的一架飞机，已经提前飞往亚洲，所以外界就说，这跟川普的中国行有关。没有错，因为末日飞机大概就是这个国家元首，美国的国家元首，他可以在上头指挥一些核武器或核战的相关的一些按钮。那另外我们看到川普在出发的时候呢，他竖起大拇指说两国之间会有好事。您看到他在登上空军1号专机的时候，面对媒体做出了竖起大拇指的手势他告诉大家说此行会有好事发生。我们来听一听川普对着媒体说了什么。 We've had no problem, and he's been a friend of mine. He's been somebody that we get along with, and I think you're going to see that good things are going to happen. This is going to be a very exciting trip. A lot of good things are going to happen. We're going to have a great meeting in China. He's a wonderful guy. He's a friend of mine, and we're going to have a great meeting. We do a lot of business with China. We do very well with China, and they do well with us, and the relationship is very good. 好，你看到川普他从来都不吝啬去赞美习近平，并且呢，我们看到今天中国大陆的人民日报一般认为这就是官方的立场，他写了一篇文章说中美关系回不到过去，可是会能够有更好的未来这一篇这个发表署名叫做国际评的文章，它是说中美关系回不到过去，可是会有一个更好的未来。他讲中美打交道最重要的是树立正确的战略认知，要回答好中美到底是对手还是伙伴那很多外界的这些国际专家就会从像人民日报这样类似的评论来推敲中国大陆的这个意愿跟他们现在的方向。那另外我们刚刚提到这个3天2夜的所谓国事论坛里面有一个旅游行程就是川习会去游天坛，这在北京那它有什么样的意义呢？观众朋友，我们看到这2天天坛已经暂停对外开放那全面净空。天坛呢，它是中国古代皇帝祈求五谷丰登，并且透过神圣的祭典确认他统治天命的意思这样子的一个地方。所以呢，很多媒体就说，这2位领导人也都希望透过这场峰会获得不同意义的丰收有一种天命有一种丰收的感觉。那另外呢，9年前的2017年，这2个人也同样在北京见了面。9年之后呢，这形势到底是不是逆转？我们看到来自于中国大陆的一篇评论，他从经贸的数字上来推敲。他说，9年的时间中国的外贸出口从2016年的2.09兆美元增加到了3.78兆美元，增加了81%。那中国的科技发展更是一日千里，从2015年的1.4兆增加到3.9万亿所以他认为这个中国大陆已经不是旗下的无下阿蒙了，可能今天他可以跟美国平起平坐所以他的评论是说9年前的确美国的手上还有牌，那现在呢，美国手上有什么样的牌呢？那当然，川普最常讲的就是说你没有牌了，他常常对其他国家讲。这一次他来见习近平，那最重要的事情到底是什么呢？外界本来是说伊朗问题可能是最重要的，可是川普说没有啦，最重要的还是贸易。他认为伊朗的问题不需要习近平来插手我自己可以完全搞定。可是贸易还是重中之重，包括路透社就说，双方可能会达成农业协议，扩大中国采购美国的谷物肉类这些东西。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包括中国驻美大使谢峰他有讲了一些话，他说希望
大会成功，让双方共赢，希望美国的贸易不要双重标准。那另外在川习会前夕，我们看到美国的财政部长已经抵达了南韩，跟中国大陆举行了经贸的磋商，而我们看到美国的企业也随行了所谓的豪华天团，我们知道包括晶片啦、农业啦、航空啊、金融这些巨头都到了集体的出动了这些 CEO， 跟着这个川普访中希望监管解套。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各个方方面面，尤其是黄仁勋变成了一个非常戏剧化的话题。本来在几天前，大家都认为黄仁勋会受邀。昨天传出来的消息是他不在受邀的名单上，可是，在最后一刻，我们看到他出现在 Anchorage， 他出现在阿拉斯加，登上了空军1号，所以有点戏剧性，有一点转折。那另外呢，我们看到这一篇评论是说，黄仁勋他没有需要随着川普访中，最后还是去了，那到底是为哪桩呢？来，我们先请教彬哥。川普终于出发了，这个是延宕了大概1年了。因为川普其实一上任就说要去见习近平，结果现在终于见到了。那当然，这个对中美两国都是一个头等的大事，所以双方都会非常慎重。那你也可以看到，美方之前就已经把他的一些这个野兽的总统座车啊，一些相关的设施啊，早在1个礼拜以前就陆陆续续都往那边送。大家也看到那个C-17啊，这些都过去了。所以美方这次去的阵仗绝对是非常大。那中方这边当然也不含糊。他们一定也会尽力的去做好每一个细节，但重点还是他们到底要谈什么。那当然，表面上川普就是一副我们主要是来谈生意，伊朗的问题都不必，伊朗我已经搞定了，那其他的东西更不需要中国大陆插手，我们最主要的就是做贸易而已。但真的是这样吗？其实川普自己也不会言，其实有很多事情要谈。那当然，他嘴巴上不肯示弱，他一定要讲说伊朗的事情跟中国大陆没有关系，不需要他搞定。可是实际上，现在呈现在世人面前的就是伊朗的问题，他根本没搞定，什么时候能搞定也不知道，搞不好永远搞不定。所以我个人认为，他私底下还是会去跟习近平交换伊朗的意见。但是对我们来讲，恐怕最重要的是，他们会不会把台湾拿到台面上来谈？很多人说不会，可是川普在出发之前已经说他会，他已经说这个对台军购的事情他会跟习近平商量。那他也告诉大家说，这个台湾离中国太近，离美国太远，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想恐怕他们这次也一定会谈到台湾的问题。那我们就要担心的是，台湾会不会被出卖？会被出卖到什么地步？那个被出卖的方式是不是台湾能够承受？所以我是建议国安单位要密切注意整个事态的动向，不要每次老是告诉我们说啊，川普那个美方事前都有告知我们，其实我才不相信。很多时候我觉得我们都是事后才被知会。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们要做好各种的沙盘推演，然后到底万一川普讲了超出我们预期的话，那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去面对？我们应该要做什么样的因应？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但中美之间到底是对手还是这个伙伴？我觉得未来的很长一段时间，恐怕双方都一直是对手也是伙伴，这个是必然的一个结果。因为中美对对方都有相关的需求，他们又是世界前2大经济体。所以彼此之间的合作交易肯定不能少，但是呢，他们彼此之间互相竞争，甚至互相对抗的形态，大概也不会改变，只会越演越烈。所以这个就是目前的现况。所以我觉得也不用去探究他们到底是对手还是伙伴，这个就是一个同时发生的一个事情，一个叠加的状态。那除非有一方的优势明显胜过对方，那个时候才不是对手。大概只有这样的时候，因为过去美方的势力是比较强，所以双方不是对手。那现在双方实力越来越接近，那就变成对手。我们也看到这几年，中国大陆虽然它的经济成长放缓，可是它还是不断的在上涨当中。特别是它已经是不折不扣的世界第1大工业体，它的整个工业的产量程度大概都是值世界之牛耳。所以在这种状况下，美国显然有很多短板，很多缺点是必须让他不能忽视中国大陆的影响力的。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双方大概会竞争很长一段时间。那当然，大家这次也看到了一大堆的 CEO， 世界上最重要的几位 CEO 都跟着川普去了，连黄仁勋也来。那他们说黄仁勋没有必要去中国大陆，
我觉得这个恐怕也太小看黄仁勋的企图心了。黄仁勋一直不断的在提醒川普政府，你不能够放弃中国大陆市场，中国大陆市场对这个辉达甚至对美国是非常非常有用的。而且如果你放掉了中国大陆市场，你让他自己去发展 AI， 自己去发展晶片，到最后美国反而完全没有办法去控制中国大陆。但这是黄仁勋的想法，所以黄仁勋是有这样的想法的人，他一定会抓准每一个机会，不断的去游说，不断的去跟中国大陆接触。我觉得这是他的一贯的作为，应该是不会改变。来请教玉芳委员。对，我是觉得人民日报那几个字是蛮有学问的哦，回不到过去，中美关系但能有更好的未来。其实第一句话是讲的比较务实啊，就真的回不到过去。但是不是会有更好的未来呢？坦白讲是不知道的，因为双方之间的矛盾还是很大。但是至少他们两个要见面，我想最重要的目标是能够稳定关系啊，不要有 surprise，不要有惊讶的事情突然间发生。尤其对川普来讲，11月就要举行所谓的期中选举，州长一大批要改选，435位众议员，还有这个30几位的参议员都要改选。这个会决定川普会不会提早成为跛脚鸭的一个选举，是，所以对他来讲非常重要的就是说，双方不要有那种突然出现的那种冲突了哈。不过严格讲起来了，我是觉得应该某些协议有达成，所以川普不会讲说很多好事会发生。我认为所谓的好事，最主要是对他有利、对美国有利的啦。那我觉得主要是指经贸了。譬如说大豆中国大陆当然要买嘛，牛肉买的量不够嘛，可能买更多包括牛肉，可能还包括花生这样子所以这农产品，因为对川普来讲，他的主要的支持者有相当程度是在所谓的农业地区。农业地区这一阵子其实都很不好，要买肥料、氮肥买不到，因为荷布兹海峡被封锁了然后呢，这个上涨。油品上涨，那农业地区用柴油用很多，比如它牵引机这些收割机很多都用柴油，柴油也涨很厉害所以这些农民是饱受其害，还有物价的上涨。所以对川普来讲，你如果习近平答应买更多的农产品那这样子他就可以跟农业地区做一个交代。所以我想他真正的成就大概在这里。另外大概就是所谓的波音嘛，因为他一直在施压，就是说你不如一直买空中巴士嘛。我波音你答应我，你就要买，而且要买更多嘛。这波音，所以波音这次大人物会参加这次中国大陆之行，也不是没有原因的了那其实其他问题，我觉得就不太容易解决。譬如说，很重要是核武的问题，有一个叫 New Start 就是新的战略武器的削减的这样的一个条约。2月5号已经到期了。那到期了以后呢，这个约定是规定美国跟俄国。你们拥有了核子弹头部署了，仓库我不讲，部署了不能超过1550枚。所以他们两方部署就上限就在1550枚。现在这个已经到期了，所以必须要有新的条约出来，否则担心又变成核子武器的这种竞赛。是，但川普讲，你不能只拉我们2个人不能只有我跟俄国现在中国大陆核子武器也很多他们现在有600枚它很快就会到达，可能到2030年、35年，它就到1000枚甚至更多啦。所以它一定要加入，它不加入，我就不想订新的条约，那就让我们来比吧，来进行核武的这个竞赛吧。所以这个问题，我认为中国大陆不会答应你没有1550枚已经部署的核弹头，我才600枚，然后你叫我现在跟你加入你们的协议，大家来设一个上限，他不要。他不够，觉得不公平。对，而且那印度呢？印度为什么不进来？对以色列呢？巴基斯坦呢？巴基斯坦也有，全部都进来算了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问题。那另外大家会讲到，那伊朗是很重要。那伊朗会不会对美国来讲，因为对这么自大川普来讲，伊朗问题我自己就要搞定。欧洲国家能够参加那没有关系，因为他们是 NATO 的北大西洋公约组织会员。中国大陆进来，那表示我川普不够力嘛。我美国力量不够，才要中国大陆加入嘛？所以我认为伊朗的问题，他最多要求说，你不要再卖武器给他了。我上次搞到一艘伊朗的船，上面是你中国大陆武器，听说是监射型的这种反空飞弹，对，你不要再供应它了，
大概就是只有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基本上当然稀土的问题也会谈啦，所以很多的谈话会比较有成果是在经贸方面譬如稀土的管制等等。但是高阶的晶片要卖给所有黄仁勋有参加，但是你说要放宽，要卖给中国大陆高阶晶片，我认为美国不会答应。对，所以黄仁勋才变成一下去，一下又不去，最后他还是去了。他现在在空军1号上头即将在今天晚间，我们就可以看到川普率领着很大阵仗的访问团会抵达北京。确实是很大阵仗我们现在第一个先看到这架所谓这个末日飞机是这个14B 这款战机，这款战机是因这个如果说美国遭受到核弹攻击的时候他总统可以坐在飞机上面，在空中来遂行指挥，所以他整架飞机有很好的包括防核生化，还有通讯设施等等，那可以让总统在空中指挥。但是我这边要讲的，为什么这架飞机我们会注意到知道有这么一架飞机？合理来讲，这个飞机飞到天上，我们不应该要知道，它不应该发出信号让我们知道说它的位置嘛，因为是最高的作战机密，代表说是美国故意放出这个信号，让中国大陆接受说，我这架飞机飞到你这边来没有恶意。那但是我在这个边就是因为我国家的整个总统形成的 SOP， 我就必须要这样做。那我认为这架飞机可能会停在，譬如说韩国的这种雾山机场，或者是日本的衡山空军基地里面，停在那边standby待命。但是我这边要讲，除了这架飞机之外，这个川普阵仗有多大？大家都以为他坐空军1号，其实他还有空军2号也跟着去了。因为一定有一架备用的飞机除了空军2号之外，这架飞机飞的过程之中，空军1号。当然，从这个日本那边，我们还看到航行路线可能从日本那边过去，穿过黄海进去。那我相信美军来讲，大概从日本会有这个 F-35的战机大概有6架来伴飞护航。但是快要到中国大陆的时候，一定是中国大陆会不会用歼20来迎接这个双方也是互相在这方面有一点较劲的意味。你用 F-35，我就用歼20。除此之外，你知道美国还有多大阵仗吗？它还有航空母舰也在护航。原来在日本的航空母舰叫这个华盛顿号，在上个礼拜他突然说我船修好了，我要出来试航了。那你试航就试航嘛，你知道他试航到哪里试航？到黄海去试航。那是不是准备就是在那边，万一有什么状况可以接应？所以这次我们刚刚只看到说是很豪华的 CEO 天团，总共我刚才算了一下，大概有12位包括到黄仁勋啦、库克啦，这些波音的总裁这些人员之外。但是军事上面，其实它的这个阵仗也非常的豪华甚至于到了中国大陆里面来讲，我们大概都知道有几辆的那种说有这个C-17运输机运的，包括到它的野兽坐车之外，我这边要讲，它还有2架的陆战队1号直升机也跟着过去，万一有状况的话，可以利用它世纪饭店住那个饭店上面的平台，直升机可以起飞可以走。所以我觉得这次来讲的话，这个真的是这个不管是人或者是阵仗都非常庞大。当然，我们认为这次谈的一定是伊朗、经贸还有台湾这3个问题是免不了。但是到底哪一个问题是重中之重？我觉得我们台湾问题可能还是这一次谈判的重中之重。但是很讽刺的这个伊朗也担心会不会被出卖，我们台湾也在担心会不会被出卖。可见的川普这个信用不是很好，大家都担心被他出卖了。是川普来到亚洲各国其实也都在密切关注他有没有可能顺道去访问其他国家。现在看起来是不会。不过高市早苗，也就是日本首相，我们看到呢，他却在昨天他会晤了美国的财政部长。那提到的川普访中那日本媒体曝光说，双方其实有密谈印太局势，包括您看到的美中关系、美日合作，还有重要的矿物供应链以及汇率的问题都在这一场会晤里头被提起。不过我们再来看看日本日本现在因为高市早苗他上任之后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搞得很烂。那现在呢，高市早苗他有可能跟川普提出什么样具体的要求吗？我们看到贝森特被记者问到这题，他说没有啊。高市没有什么样的要求啊，那我们也可以看到中日这个关系已经很长一段时间非常的紧张。就在台湾有事这件事情被提出来之后，高市的内阁第一次对中国大陆破冰了，因为他们的内阁成员黄川田仁志现在协调赴上海出席会议
如果这个此行成行的话，就是成为中日外交风波之后第一位内阁阁员正式的访问中国，所以这意味着中国跟日本已经破冰了吗？恐怕未必哦。我们看到中国大陆有很多的报道，他们都在观察哦。他说这个高市早苗可能还会有小动作哦。对于中国大陆来说，他们是眼睛一直盯着这个高市早苗首相他的任何动作，包括这个 FBI 支持什么呢？日本打算成立战后第一个中央情报机构哦，这件事情高市早苗其实已经提出来很久了。现在呢 ，FBI 就是美国的 FBI 说是也支持。那另外我们看到呢，放宽武器出口这件事情也在紧锣密鼓的不断的在进行中，包括日本的前防卫首相叫小野寺，他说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啊，有助于提升日本的威慑能力。所以现在不管是国际间或者日本的民间，很多人都在想，是不是有可能日本要发展自己的防卫能力之外军国主义？那当然中国大陆是非常的这个 concern 的。我们看到民间有一些这个活动出来了这个抗议的活动，反战的浪潮在全国，也就是日本国内看起来是蔓延，而且不管是年纪大一点的长者，或者是年轻人，都一起站上街头他们担心万一带来战争怎么办呢？我们来听听看。何のために税金払ってんのっていうと、国民みんなが健全に生活ができるようにしたいがために私たちは頑張って払ってんのに、なんで勝手に戦争を始めんとしてんのよっていう話を、あいつは逃げてて話し合いの一つもできない、全く反省しない、全然ダメだと思います。好，所以你看到我们的《天下》杂志就有这样的一篇报道，说高市早苗激怒年轻人吗？武装日本唤起反战魂，包括新井123，他是一个精通中文的作家现在是明治大学的教授，他就说现在原本日本一些年轻人他对政治很冷感，只关心自己的职涯，政治冷感，这些人突然走上街头，这是为什么？因为当美国攻打伊朗，西方国家都对川普敬而远之，可是只有日本的首相兴高采烈的，有一点投怀送抱这样子的一个感觉，所以呢，有一些日本人是感到羞辱的，觉得不解。那至于高市没有同意川普所提出让日本派自卫队去荷姆兹海峡这件事情，媒体解释，其实呢，高市本人非常想派军舰。只是幕僚坚持反对，所以并不是高市不派，是他想派所以我们再来看看，包括这个分析报道是说，半年前我们看到高市早苗赢得非常多日本年轻人的欢心，大家就是叫他很亲昵的叫他早苗奖这样子，就是一个小名这样子。可是现在呢现在把这个派自卫队去中东可能的选项，还会施行兵役开始有一些动作了。这些年轻人开始慢慢的觉得好像有一点不太对劲了，来请教彬哥。我觉得这个很有趣就是贝森特的职务好像是财政部长，这个高市早苗跟财政部长谈印太局势，这个蛮奇怪。财政部长不是谈财经经济方面的东西吗？那他去跟他谈这个，怪怪。那可是我们都知道，高市早苗一直很想积极的争取，就是在川习会之后。是不是川普能够顺道再访问日本跟他见面，然后趁机拉抬一下声势？可是以贝森特的回应来说，他说高市没有具体要求，所以就表示高市真的没有讲吗？还是他直接就否决了，所以才用这种方式来做一个委婉的拒绝？那这个就不得而知。但是看起来高市本人也不再提这件事情了，还是因为现在都不方便说破，也就是如果川习谈得好，可能他就不去见高市。那如果川习谈僵了，他会不会就跑去见高市，来再刺激中国大陆一下？那就不得而知，这还要再继续观察。可是他说，因为这个黄川田人质可能会正在协调要去上海参加 APEC 会议，所以就代表说中日之间降温了吗？我的看法不是这样。因为如果去看的话，最近这么多年来，历届日本派去 APEC 的代表就是总理大臣，也就是首相。所以如果只是派
黄川田人质去的话，显然这个成绩是不高，而且都还要再协调，就表示中方还不见得一定会让他去。所以我觉得这个恐怕不代表中日之间降温。我认为中日之间要降温的可能性不高。为什么？因为高市显然并没有放弃他想要推进修宪啊，他整个要让日本的军武出口啊，甚至让整个日本的军队正常化的这样的一个努力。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中国大陆会主动跟日本降温吗？我个人是非常怀疑这一点的。那当然，对高市来说，他要能够不断的拉高局势，然后维持自己的声望，那就需要美国的强力支持。所以，美国的强力支持当然就要建构在中美之间持续对抗，而且对抗甚至会演变得比较激烈的状况下，那日本就比较有伸缩的空间。可是现在看起来，川普是想要降温的。那川普如果一降温之后，高市还有多少腾挪的空间就不是那么容易。那我是觉得小野是5点的说法很妙，他说日本要对外出口武器才能够展现它的威慑力，真的是这样吗？我们必须说，日本的武器到目前为止，虽然看起来是很高科技，虽然看起来质量是不错的，可是其实它从来没有经过，它从2战以后到现在没有武器经过实战。所以在这种状况下，一个没有经过实战，而且日本武器又是出了名的贵，真的会有这么多的国家，除非日本人用送的，不然的话，会有多少国家愿意跟他买？而且你买的这一些，你增加的威慑力，是不是反而会刺激中俄对你增加威慑力？我觉得这恐怕是日本自己要去考量的。那至于说战争，大部分人都讨厌战争，对日本人来讲，战争已经离他们非常非常遥远，这是80年前的事情。然后现在突然之间，日本整个升温了，好像一副日本要重新面对战争。那如果人在面临他没得选择的时候，面对战争，也许是你不得不去做的事情。可是日本现在真的有什么必要进入战争状态吗？日本要去跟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争什么利益，会争到非战不可，会必须要去，甚至投入这么多的资源，甚至要征兵，用这种方式去做吗？我想对多数日本人来讲，恐怕不见得有这个需求。那我们从过去台湾的例子也可以看到，你说要保卫家园，台湾的人都说要，可是一旦叫他去当兵，大家都说不要。这是摆在眼前的现实。所以，如果真的日本开始军队正常化，而且甚至要开始服兵役了，那个时候还有多少日本年轻人会支持？我想恐怕比例也不会高。对，是。来，请教育方委员。日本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其实是很复杂的啦。我们大家都看到的是那种，尤其是高市早苗上来以后，双方之间的那种紧张对立的关系，至少是言辞方面的就激烈的上升啊。那演习也是针对对方那种演习，看起来也有增加。可是我们忽略了另外一点，就是说双方的经贸关系是限制了彼此之间那一种在政治甚至军事上对立的那个速度是有所限制。2025年，我们就看去年那一年好了，日本跟中国大陆的贸易的总量是3221亿，然后还0.8这个美元哈。那这个呢，就是中国大陆就是日本的最大的贸易的伙伴啊。那日本卖到中国大陆的东西很多是比如机械类啦，尤其是半导体的设备，然后还有一些化学的东西。你知道，像半导体的生产过程，那个有些气体是非常重要的，化学的原料很重要。日本这方面是很强的，所以中国大陆在这方面是采购了日本不少的这样的一个产品机械类这些。让这个日本让中国大陆继续成为中国大陆日本的最大的贸易伙伴。同一个时期，你看到美国跟中国大陆的贸易关系其实是非常不平顺的。在过去的1年，我们来看譬如像汽车销到美国就巨减了。巨减的原因就是因为美国在汽车这个进口方面对日本有很多的刁难嘛，比如说关税等等这些。所以也就是说，两个国家之间的经贸的关系到达一个程度的时候，双方即使再怎么对立，但是为了在经济上的互相的需求所以你就降低了彼此之间的敌意。
这个例子可以看台海两岸的关系也是这样。台海两岸从李登辉一直到现在为止，虽然政治上有时候好一点，有时候政治上对立很厉害，外交对立很厉害，军事上也一直在较量，在对立。可是因为双方维持相当程度的经贸的来往，对，所以也就限制了双方撕破脸的状态。你很难想象说台积电啊，事实上在南京那个厂还在运作啊，而且也很赚钱啊，是你很难想象啊。那台积电不是很敏感的东西吗？那为什么民进党政府不说你断掉啊？台积电你给我滚回来啊！他如果这样做，台积电是会回来不可的。可他敢吗？也不敢。为什么？因为这对台湾的贸易的影响固然很大，但是某种程度来讲，它也协助稳定了两岸之间的关系，维持最起码的和平的状态。对，经济也算是一种护栏呐、对于两岸的关系来说，来，我想高市早苗哈想要恢复军国主义，这应该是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了哈。然后他首先就是要修改他的安保3法，让他的武器哈可以这个卖到其他国家去。我们看到前一阵子这个高市早苗到澳洲去哈，这个跪在那边，这个场面，我想我们都记忆犹新了。那为什么高市早苗会到澳洲去跪？因为他要卖武器给澳洲哈，他总共要卖11艘他的最上级的这种护卫舰给澳洲，所以他必须要讨好澳洲。那他居然用这种方式，这当然让我们觉得说是一个国家的这种领导者会做出这种动作，真的是不可思议。那我们晓得日本在2次世界大战之后，为什么从一个战败国、一个残破败坏的国家，可以这么快，然后变成一个经济的一个强国？我觉得最主要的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韩战在这边爆发，韩战爆发之后，日本可以从中获利哈，因为美军把这个日本当它的一个后勤基地，所有后勤装备在这边维修，让日本可以借这个机会可以赚到这个战争财。第二个，我认为日本可以这么快可以发展起来，就是因为它的和平宪章，让它可以将所有国家的资源全部投入到它的经济建设里面，所以它可以不用浪费钱啊，不用花钱在这个军事武力。那当然经济上面发展可以非常的快速复苏起来。所以现在我想说，日本年轻人应该也有这种认为，他们如果说我们原来这个2次世界大战之后，我们这个本来一个战败国可以这么快这个在80年代可以变成世界上面经济强国，就是因为有这个和平宪章，我们不用把钱花在这个构筑军备上面。那现在如果说要把钱花在构筑军备上面，那会不会排挤到我们平常的不管是经济建设或者是民生建设？其实日本现在也跟我们台湾面临的问题一样，都是老人化的问题。事实上，日本老人化比我们还严重。我们经常看到日本这个新闻报道，有很多老人家这个在家里面孤独死这种事情很多，所以他更需要有社会福利。那你如果说把钱全部放在军备上面的话，势必会对这些形成这个排挤对社会福利、对经济建设形成排挤。所以我认为日本有识之士他绝对会抗议这件事情。当然，我们认为说是日本现在还有面临一个困难，如果说他要发展军武来讲，免不了他必须要用稀土。那现在他是很明显的，他做军工产业不是专门的军火公司在做，它是军民两用的公司，譬如说是三菱重工等等。那如果中国对这个军民两用的稀土同时做管制的话，那你日本不但军工业的武器做不出来，甚至于你民用的产品也会受到影响，也做不出来。对你来讲是这个得不偿失了。所以我觉得高市早苗自己要考虑清楚。那你现在心态上面很想成为亚洲地区的等于说取代这个美国负责亚洲地区防务，可是我觉得这东西对你来讲的话，是不可行的。好，观众朋友，现在川普呢正在往北京前进，可是呢他又讲了中东的问题不重要，伊朗的问题不重要，我自己可以搞定真的是这样吗？伊朗看起来不是他不断的警告说，我的浓缩铀现在60%，我可以立刻把它提升到90%，这是核弹的原量你不要激怒我，我可以回应你。那我们看到伊朗有33个导弹基地来自于《纽约时报》的报道，它集中在荷姆兹海峡沿岸
这些飞弹基地啊，33个，有30个已经处于可以作战的状态，所以它随时随地哦，可能又要重启战端了吗？另外呢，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包括伊朗的革命卫队哦，在它的首都德黑兰附近举行5天的演习，你看到各种地形地貌、各种武器、各种工具哦。他们都在做演习啊，包括这个对抗敌军的准备能力，提高应对被美国还有以色列威胁情景的战斗准备的能力，所以他们在防止什么？防止以色列跟美国出动地面部队哦，所以他们整个带战哦，没有这个完完全全放弃哦这个武力的一个各种冲突。那另外我们看到五角大厦现在做什么样的一个打算呢？据说啊。他们想哦，如果停火协议哦被撕毁了，那开始要打了，他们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更改一个代号，叫铁锤行动。因为大家知道，史诗狂怒行动已经超过60天了，没有得到这个国会的授权。那如果我再重启另外一个呢，叫铁锤行动，是不是又可以重新再发动战争呢？不过这个可能国会也不会同意。不过，这个川普要的东西，有时候你很难拒绝。我们看到美国空军最近向沙烏地阿拉伯的空军基地增派了15架 F-16战斗机所以在这个地方，它已经部署了53架，兵力不断的往前集结，你就要花粮草。所以你看到呢，五角大厦承认一件事，他说我打伊朗已经花了9000多亿了，不含重建美军基地哦。所以这个钱是很可怕的，花钱如流水。美国国防部主计长就讲他说我不清楚要怎么样重建这些基地，因为有些被伊朗打烂了嘛，我们目前没有办法算到底要花多少钱。所以你看到美国海军现在面临荷姆兹任务成本上升，而海峡还是被封锁的，所以有点进退两难了。战争部长这个赫格塞斯啊，他面对外界不断的质疑说，你们的库存是不是都被打掉啦？爱国者飞弹是不够啦他就直接骂回去他说你们愚蠢，你们夸大，你们这些媒体乱报我们没有这么的这个枯竭这个我们库存还是有的。那川普也说了，他说你们这个国内的经济问题不在我考量啊，我在和伊朗谈判的时候，我不会想到美国人民的经济状况。你们没有办法阻止我美国民众的财务压力不是我列为考量的优先选项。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包括伊朗其实有跟美国提出了一些条件5个条件，哪5个呢？我们来看看，第一个是结束所有战线的战争，包括黎巴嫩的战线，这个是跟以色列打的那一条线，还有解除制裁，解冻遭到冻结的伊朗资产，以及赔偿战争造成的损失这些通通都要钱。另外，荷姆斯海峡归我伊朗的以后我伊朗说了算，美国当然是不同意啊。来，我们先请教将军。这是我觉得伊朗这场战争美国不敢说他军事上面败了但是他确实是输了这个第一个这个我们讲军事作战，天地敌我水这5大因素你要考虑进去。现在来讲，地形上面伊朗就占了地理上的优势嘛，这个水文来讲的话，水利上面来讲的话，荷姆兹海峡稳稳掌握在这个伊朗的手上那敌我更不用讲了，他自己本身占有地理上的优势。其实我们古时候兵法有一句话叫千里馈粮，事有机社就是我千里。如果很远的地方我要送粮食到这前线去给士兵吃的话，要远赴千里去打仗的话，那阿兵哥脸上会有鸡色，事有鸡色，面黄肌瘦，面有鸡色。现在不就应了美国这句话吗？我们看到一点不错美国来讲，航空母舰上面前阵子传输说这个官兵来讲连伙食都没有，他底里波里号上面来讲粮食都没有，所以美国吃亏在他长途这种运输。如果说你长途要据守在这个地方，那你又打不成这场仗，你就一直将来这个位置。我们现在看到，我们如果说是从一个最简单的思维逻辑，就是说，如果说你在这个谈判桌上面你想要的，你一定要在战场上面你也要有所得。我们现在看到伊朗会在谈判的立场上面态度这么硬，提出了14点的需求，这14点甚至于比这个开战之前，他对他来讲要更好。开战之前最起码他
被制裁。现在来讲，这14点的要求，包括要解除对他的制裁，包括到荷姆兹海峡归他来所谓管理跟掌握。那除此之外，他顶多就是让出一个这种浓缩铀这一点。但是现在如果说按照现在，连浓缩铀这一点他都不肯退让。他原来说我60%我降到3.5%核能发电，但是他今天居然从60%，他说我就很快可以提升到90%，那是摆明了他谈判桌上面比美国还要硬。那伊朗哪来这种硬气跟美国杠到底呢？那就是代表美国在这方面来讲确实是输了哈。他在军事上面，美军打仗哈，这个有一个特色哈，他没有耐性。他可以一鼓作气，如果说他打顺风仗，他很快可以顺风顺水。但如果说是这个一开战状况后续不利的话，他真的就是再而衰三而竭。现在来讲，我不相信你再有能力发起铁锤行动。之前史诗之怒已经告失败了嘛，你这时候再发起铁锤行动来讲的话，我觉得也不见得能够成功，因为士兵来讲已经这个日久生疲，已经都看得出来。所以这场战争，我认为说是伊朗现在确实是占了上风。我们从谈判的过程之中，你就可以感觉出来，伊朗是一丝都不让，他提了14点的要求，一丝都不让。反而我们看到谁，川普在那边暴跳如雷哈，这个想要谈，这个谈不赢，这个伊朗一点都不让，想要战，他又继续战又战不了，那后续拖下去，不管是他对盟国没办法交代。或者是他对自己国内老百姓花那么多钱打这场仗，号称昨天说250亿，今天说290亿美金哦，又多了40亿。那老百姓心想，我交了纳税钱让你去打了这场仗，回头我得到什么？我得到只是让我油价继续飙涨而已，让我国内通货继续膨胀。那我相信川普来讲，他面临的不管是即将到来的期中选举，或者是等等这方面。当然，我们刚刚有讲到这个川习这次的见面，我认为说伊朗这个问题一定会列在这个谈判桌上面来谈。那当然，伊朗也表示说他会担心哈，这个我们台湾也担心，伊朗也担心，伊朗担心他被这个美国出卖，那我们台湾也会担心被美国出卖。那到底我们伊朗跟台湾到底谁会被川普出卖？我们有待观察。可是很明显的，我觉得这场战争打到现在。伊朗确实是地利什么都占领了，那我们讲天时地利人和这方面，我不觉得川普在这方面有任何一点。你看地利不就是荷姆兹海峡牢牢掌握在伊朗的手上吗？这个人和现在来讲，这个伊朗的这种，我们看到伊朗各种舆论战或宣传战，它确实是比美国略高一筹了哈。这个美国自己这边来讲的话，包括它的同盟国包括到中东波湾地区的国家都背弃了它，所以。这个天时来讲的话，现在这个时间点，我觉得对伊朗来讲，他利用这个时间点，把他之前的47年的恩怨做一次的解决。所以我认为美国在这场行动你就算是在搞一个铁锤行动，只是在闹笑话，我不认为他有可以这个再一次这个新兵在作战的可能性，事实上是不高的。好，我们看到现在伊朗的战争看起来随时随地都有可能在启动哦。来请教委员，我觉得这个战争如果真的美国估计有那么好打的话那他早就已经打赢了嘛，也不会拖那么久。第二个，如果他觉得他很容易就再一次把伊朗打垮，而且这次真的把他彻底打垮，那他早就动手了嘛，不用拖这么久嘛。所以战争权利法一方面是对川普有所限制。一方面也给他让他暂时脱困，你知道吗？找个理由说我60天到了我现在就没有战争状态就让自己，他也希望把这个事情拖一拖，最后能够用谈判的方式，而不是战争的方式去解决这个问题。因为战争最没有办法预期的人类的活动，其中一个就是战争。你永远不知道战争会以什么方式结束，你很难预测。说阿富汗的战争打个20年，美国俄国在那边打了10年，然后在越南也打了20年。你认为当时如果想到要打这么久，不管是甘乃迪还是詹森，他们敢派军队进到越南去吗？后来的总统敢进到阿富汗去吗？小布希不敢嘛，就是谁都想不到了。所以呢，现在美国人慢慢就重新想起他们在越南的经验，在阿富汗的经验。所以呢，这些
参议员、众议员在国会里面不断的质询这些国防部长等等，所以现在川普政府自己也开始在想越南的事情，在想阿富汗的事情，所以他迟迟不敢动手，就是不晓得什么事要用什么方式解决这个问题。如果真的再打的话，因为看起来讲柿子捡软的吃，如果伊朗真的那么好打的话，那他干嘛还要拖，还要拖这么久，拖到现在不敢进行第二次的打击呢？就是他不是柿子，他是一个刺猬。你打他，刺猬可能被你打了半死，可是你手上还长了很多的刺嘛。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说，他们真的不了解究竟伊朗的作战的实力有多少。看起来怎么打都没有办法完全摧毁，他究竟隐藏了多少？而且他现在讲了一句话，他说：“我现在如果你们要这样搞我的，美国要这样搞我的话，我现在很快就可以把我浓缩精纯度啊，浓缩铀60%，我可以把它增加到90%，精炼到90%，就是武器级的铀。那你知道，其实他讲这个也不是吹牛，最难是原始状态的铀，那只有0.7。”你要把它精炼到60%，是最困难的。接着那种60%的纯度要浓缩到90%，这个大概只要一半的功夫就做得到。所以伊朗讲这句话是真的，是真的，某种程度理论上是真的。而且你说我把它炸就炸在那底下，你怎么知道它只有在那个地方？是，你没有被炸到的地方，它搞不好正在提炼。准备迅速精度90%，然后就放在核弹头上，飞弹弹头上面就把人打过去，那你怎么办？对，那就很危险。所以其实川普他现在也不晓得怎么办，所以他这次到中国大陆去，不是趾高气扬的去了，他心里是有点怕怕的，因为他也知道他不像他自己所想象的那么强大嘛。是，好，我们进一下广告。所以他。好，伊朗发话了，他说：“你敢弄我，我就把浓缩铀冲到90%，看你怕不怕？”伊朗是不是有这么多的离心机能够做到这件事？当然，目前没有人知道，我看美国也不知道，搞不好伊朗自己也不知道。但是他就算没有办法快速炼出核弹出来，他要弄几个脏弹，你还是拿他没辙。对啊，这是很麻烦的事情。然后，如果《纽约时报》讲的这个事情是真的话，那美军跟以色列之前轰炸了1万多个地方，结果只摧毁了33个基地头的3个，那这个效率会不会太低？这个问题就大了。那这就很明显的告诉大家，美方为什么到现在迟迟不敢进攻，因为他根本没有办法确定自己打的目标到底是不是对的。因为他们如果这样做的话，就假设这个战果是真的话，显然过去他们花了大批的弹药，浪费了这么多的时间的结果，对伊朗造成的损害远比他们想象中要轻微。那你接下来你还有办法汇聚到你刚开战时候那种能量跟丰沛的弹药量，去进行规模更大的攻击吗？看起来好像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导致我觉得伊朗那个革命卫队那个演习也很好笑，那个演习简直像恐怖组织的演习。对啊，还有摩托车对啊，就是不太像是一个正规军队的演习啊。那当然，这个恐怕不是演给美国看，是演给他们自己人民看，就让他们表示说他们还有一战的实力啊。那可是问题是，现在整个情况是什么？你去问俄罗斯，俄罗斯搞不好是希望你美伊继续打下去，你打得越久越有利，对不对？对。那对中国大陆来说，第一个，他已经让巴基斯坦去中间撮合，可是能够谈成怎么样？中国大陆对伊朗也没有那么强大的影响力。第二个，美国把和睦之海峡搞成这样，对中国来讲当然有影响，可是如果对整个西方世界影响更大的话，中国大陆也不必急着一定要去做这件事啊。对他来说，因为他的战备储量其实远比